橙色，黄色，黄色，唉，最近玩游戏都玩得不够开心。是遇到什么麻烦事了吗？我新买的房子需要装修，可是我南东宿舍啊。我还以为什么大事呢。如果你需要周转的话，可以试试抖音钱包里的放心借。打开抖音，我钱包放心借，激活额度，跟着要求申请，最高额度20万，等资金到位还上就行。好，玩完这个游戏去看看。对了，红色。